大家好，这是我们频道的一个新栏目，叫做香蕉电台。之前我就有在群里跟大家分享过我想要做播客或者电台的想法，主要还是希望能够在比较正式的一条一条的视频之外，可能我们还能够有一种陪伴或者说分享的形式，让大家感觉到我们之间的距离会更近一些。那么香蕉电台呢，目前的构想是可能频率会做到至少1周1更，这样的话呢1个月就会有4更。内容方面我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最近工作的进度，我在读的书，然后或者说我在看的剧，也会有一些话题性的展开，比如说可能因为我生活中发生的某件事情让我联想到某个主题，然后想跟大家在电台里稍微展开一下，聊聊这些主题，或者说对于我才发布的视频我有什么另外想说的感想，对于我做 UP 主这件事情我延伸产生的一些感受。总之是一个偏心情、偏陪伴、偏朋友聊天式的这样的一个频道吧。因为现在是第1期，所以很多形式可能还不确定，但是我相信呢，随着我做的越来越多，我应该也会变得更加熟练，然后它的形式呢，最终也会变得更加的成熟，然后确定下来。我比较理想的状态当然是我一早起来，或者是说我在晚上坐在我的桌子旁边，然后把录音设备架起来，我就能对着这个麦滔滔不绝地讲出内容来。但是我想对于所有的创作者来说，可能他最早都会有一些被这种表达的形式或者说表达的方法所局限，而不能够很好的去把他内心想要说的东西恰如其分的给放出来。但是因为我们才刚刚做这件事情，所以它又会充满了无数种可能性，给出了我们很多的空间去尝试新的东西，所以我对于这个部分也还挺兴奋的。可能是因为学习心理学的缘故，所以对话这样的一种形式在我的生活中其实挺常见的。心理学它的本质其实就是一个个体作为一个观察者或者关心者的这样一个角色，去观看和关心另外一个个体，观察他所处的环境，他当下的状态，他的生命历程，他正在经历的大大小小的事情。心理学或者说文学，以某个主人公为主角的文学或甚至说电影，它其实都有这样一种倾向在。那在这个里面，它本来就是夹杂着一种对话的这样一种本质在里面的。所以在我的播客里面呢，我会像采访者一样给我自己提一些问题，然后我会在播客中回答这些问题。在我的构想中，可能比如说本周的我还会给下周的我提一些问题，然后下周的我必须要回答来自上周的我给我提出的这些问题所以也还蛮有趣的吧。会有一点点像一个自我记录的一个日记。但是其实我做播客的很重要一个原因，一方面是出于这种记录的这种感觉吧，还有一方面是我想要以一种更不被形式约束的方式能够产出更多的内容。然后还有一个原因是我有听到大家说大家其实蛮爱听我的视频的，可能很多时候是作为一个陪伴性的存在，比如说骑车的时候啊，或者是说写作业的时候啊，或者走路的时候。然后我就觉得比起来一个比较严肃或者说知识密度比较高的视频的话，好像播客跟这种陪伴性的场景会更贴合，因为会更像
两个朋友在聊天这样子。对，所以这个可能就是比较初期的设想吧。然后其实音乐也是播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音乐也是我本人生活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我也很开心说可以在播客里插入更多更随性的更有表达性的一些音乐。因为之前的视频里面可能我挑选的音乐都比较的要贴合我的文本和贴合我说话的那种情绪，然后也要注意音乐不能够太喧宾夺主。但是我觉得在播客里面，其实文本或者说话的内容其实和音乐和氛围都同等重要，甚至有的时候音乐还会在播客里显得更重要啊！我就觉得很开心，这样的话就有机会让音乐去扮演一个更重要的角色这样。然后现在形式其实也还有在探索和变化，所以大家如果有什么好点子，包括你们有什么想听我谈论的话题，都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我也会觉得说它其实会有一点点像直播，因为直播给我的感觉就是它会更随性，然后会跟大家更贴近距离。然后唯一有一点点不同的就是直播的即时性更强，那种对话感会更强。然后播客的话有一个时间上的延迟性，但是时间上的这种延迟性其实也挺浪漫的吧。因为我之前也是一个挺爱听播客或者是说这种声音陪伴的一个人。我觉得就比如说我们之前也提到像写信本身也是有一点时空延迟性的，你读到信的时候已经距离那个人写下这个信隔了一段时间，然后就有一种隔着时空对话的感觉，还蛮特别的。然后每一期的时长应该也是在20分钟左右，30分钟以内，和我普通的视频是差不多的。我今天给我自己提出的2个问题是：一，最近在忙什么事；2，最近在思考的问题是什么。好，那首先来聊聊最近在忙什么事。我前一段时间做了一顿大扫除和整理，是因为那个 ADHD 视频之后的一些后续作用吧。因为看了那期视频的人可能知道，我在视频中说我之前是一个很乱的人，就是我对于我环境的乱是那种无能为力的状态，然后我就感觉说我这么多年好像也在这种混乱中生活下来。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看了 ADHD 的那本书，包括我做了这2期视频之后，我忽然从某处萌生了一种力量，就是我觉得好像我知道了原因是什么，我知道来源是什么，我反而就有了能力去面对它，或者说去处理它了。我觉得更关键可能是在于说我理解了自己的乱是从何而来的，然后我的内心的那种和我自己的对抗就消失了。我不会再有2个我在吵架了。之前就好像总有2个我在吵架，一个说你怎么那么乱啊，你怎么那么就是糟糕啊，你怎么那么不像个女孩子。然后另一个声音就会维护我自己，说谁说一定要很整洁才是女孩子，谁说这样不行呢，谁说我一定要改呢。他们俩就会一直吵架，然后他就不能够变成不能转化成一种行动的动力了。但是因为我了解了 ADHD 这件事情之后呢，这2个吵架的声音就和解了。他们俩就说那这样我们就不用吵架了，原来是因为 ADHD 他才这样，那就好吧，那他收拾或者不收拾都可以啦，随他的便吧，就这样。然后所以反而我开始收拾起来了，就做了一些断舍离，就是把那些就像我之前在视频里有说过的，清扫那些有灰尘的角落。然后有一种你正视了你的自我之后，好像你也开始正视你身边的每一件东西的那种感觉吧。就是我拿到一件东西的时候，我会想，我是真的需要它吗？
它的时效性会不会已经过了？我留着它会不会是出于一种不必要的担心？比如说，我囤积了很多很多的袋子，我觉得可能大家也会有这样的习惯吧，就是把一些包装袋，或者是说你觉得可以二次利用的袋子收起来。我的阁楼上装满了这种陈旧的袋子，甚至说是我从上一个家搬过来我还留着的袋子。然后我就看了一眼那个袋子，我就想说它确实能装点什么，但是我现在真的需要这些袋子吗？然后它是不是已经过了时效性了呢？如果我这么久都没有用它，我以后真的还会用它吗？它好像已经变成垃圾一样的存在了，所以我就扔掉了。然后扔掉之后，感觉很好，因为你会觉得它存在那里，它是有作用的，好像没有损耗什么，但其实它损耗了空间。当它损耗了你真实生活中的空间的时候，它其实也在损害你内心的空间。你内心味太多不是必要，但是你觉得以后可能会用得上的这种废物或者是说垃圾保留了空间，那新的你现在更珍视你现在更需要的东西就没有足够的空间进来了。所以占据空间是这些垃圾打个引号他们最大的这个问题。所以我就开始了空间清理行动，把一些成年累月的这种垃圾袋丢掉了，然后把一些比如说没用的配件也丢掉了，然后把一些怎么也出不去，就是想要出去但是出不去的二手物品就是捐掉或者丢掉了。然后还有一些旧衣物啊、旧书啊，一些你放在那里一直没有时间读，你觉得以后会读吧的那样的书，然后我也整理掉了。就是做这件事大概花了我1个月左右的时间吧，挺耗神的。我每天一起床就是干这件事情，但是干完之后真的还挺爽的，感觉对我自己的生活也有挺大的改观的。之前会有一种被这些东西困住，好像施展不开手脚的感觉，把很多东西丢掉之后觉得舒服多了。然后我会觉得说那个气场或者是说风水这件事情是真的存在的，就是它会就当你身边的这个环境是清洁整洁干净的时候，你的身体也能够回应到这样的风水，然后它会有一种更舒服，我更处在我应该身处的一个地方的这样的感觉。那这个感觉其实是很宝贵的。好，那刚刚讲了我最近在忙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断舍离，第二件事情可能会被我称为说是练习自我接纳和练习自我观察吧。比较关注我的经历的朋友可能会知道，就是我从事自由职业已经有快2年的时间了，然后这2年再加上我前面休整的1年，其实我已经有将近3年的时间都是在一个比较在家的状态。这种状态会有一点刻意的去隔绝了我的内在和外面的声音，我把我的朋友圈关闭了，然后我也基本上变成了零社交的状态，就是我没有很紧密的每天都跟我保持联系的朋友，然后有一些就是认识很久很久很久的朋友，我也有意识的停止了对于这些外在的关系的维持的某种努力吧，然后会有点像乌龟缩进了自己的壳里面。但我会觉得自己好像需要这样一段时期，我的内心也在召唤着想要这样一段时期。然后之前外在对我有很多的期待，我有很多的责任要去完成，所以我没有办法很轻易的做这件事情。然后到22年和23年的时候呢，包括今年
我就会感觉到好像外在也有某种频率在召唤我说，现在是一个去回到自己内心去做一些整理的很好的时间了。你可以顺应着外界对你的这种召唤去做这样一件事。对，当一个人他只是和他的家待在一起的时候呢，他的日常会变得非常的简单，会变得非常的直接和明了。而且我大量的时间都在和我自己相处。一方面我的生活变得非常的简洁，会有一点像修行那样子的一个情况，就是可能我每天起床我就比如说洗衣服啊、做饭啊、清洗这个家、清洗我自己，然后到了晚上我又做饭、清洗这个家、清洗我自己。然后我还有一只猫，所以我会去照顾猫猫，也会就是你会发现在生活它本身就会有一种韵律，然后我就会感觉到自己在伴随着这种生活的很简单的韵律去生活。剩下的时间呢，我也会思考，我也会写作，去理清我的自己一些思绪，我也会看书。我的心并不都是平静的，甚至我觉得在很多时候它是非常波涛汹涌的，非常的闹的，很闹腾。我之前也有写过一篇小短文，是说大家会以为臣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或者说觉得冥想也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就是闭上眼睛休息嘛。但其实我会觉得，无论是说臣服的这种心态，或者是说冥想的这种心态，其实都会有一点像在冲浪。如果外界没有浪的话，其实你冲的就是你内心的波涛汹涌和骇浪。尤其是当你把外界的影响、外界人为的干扰屏蔽了之后，你更能够清晰地感受到，原来我的内心有这么多的波涛汹涌和惊天骇浪。这个可能曾经是别人带来的，然后但是此刻它完完全全是在我体内，我是可以清晰的看到它是怎么样影响着我和让我看到自己好像有的时候会被某种情绪带着跑，或者是很焦虑。就是之前可能在跟外界打交道的时候，你会以为你身上的一些不好，或者是说很焦虑的东西是别人带给你的，但是好像等你独处了之后，你就必须得承认说，好，那这个部分是我自己的，我要学会去面对它这个样子。我会挺焦虑的吧，挺多时候，甚至说那种焦虑是有点就是找不到源头的，然后我就会自己亲身实践一些我跟大家说的方法。我就会觉得，如果说我告诉大家有这样的办法，然后我深信不疑这样的办法是有用的，但如果我自己用了，然后它都不能够帮助到我的话，好像我的说服力就会变得很弱。对，所以我也有用一些我自己提到的办法在帮助我自己缓解。但是我觉得接纳和自我观察是一件持续要做的事情。它不像是说我今天有2个小时，我就打坐2个小时，然后我把我所有的人生、所有的问题都翻来覆去想一遍，我此后的人生我就再也不用自我觉察，再也不用接纳。我觉得不是这样的，我觉得确实很像冲浪，浪会一波一波一波的来，然后我们就像要做某种运动或者锻炼某根肌肉一样的去学会找到生活中的那种静和那种平和。那最终理想的状态就是无论多大的事情发生在你身上，无论你多么重要的人离开了你，或者是说对你说了很伤害性的话，你可能都还是能够找到
你生活中的那种平衡和你内心的那种静吧。这个其实也是我过去几年，就是过去从17年到20年吧，这3年里面我最需要的一种特质。但那个时候我是做不到的，那个时候我就整天被浪冲的就是被浪卷的翻来覆去，头晕目眩的，完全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但是每天就痛苦，也不是痛苦吧，就一会儿很痛苦，一会儿很快乐。那几年过得真的还蛮疯癫的，但是也是因为我外在的一些环境确实很动荡，包括人际关系，那应该也是对我来说最动荡的3年吧。所以也是花了很多时间走到现在，然后去练习这样的一种自我接纳和自我观察的这样的一些工作。然后最近还有在做的第3件事吗？第3件事的话，就大家可预期的就是我要运行这个频道。运行这个频道，其实我也遇到了很多的问题或者说困扰，我也会遇到一些我觉得我的瓶颈期，然后会发现很多问题其实是没有解答的。因为你看 B 站上那么多 UP 主，但他们去面对他们自己的频道，他们表达的方式，或者说他们和这个频道的关系，其实都非常的不一样，每个人好像都在给出他自己的回答，所以我也没有从外界得到什么答案，每次都好像是更多回到我自己的内心去想。我上次不是发了一条动态嘛，就说其实我那天就觉得很难受，我就会觉得我怎么好像又找不到我生活的重心了，我在干嘛？为什么感觉到很受困？为什么感觉到每一件事情都不是重点？然后我的心情很糟糕，所以我就去泡了个澡。然后在泡澡的时候，我就有一点想明白了，一切问题的关键其实不在于形式，也不在于说它的表象，也不在于说风向或者这些很浅显的东西。其实我做任何事情，它的一个最大的核心和它主要的一个出发点就是我自己，就是我想要的是什么，然后我认为这个事情应该是什么样的，它应该是由我出发的。就这个道理说着很简单，好像1周之前的我也能明白，但是顿悟的那一刻，产生顿悟的那个感觉很重要，就在那一刻好像通了一样，明白了很多的事情。对，所以你如果说我到底明白了什么，我以后要怎么样用不同的方式去做，其实我也不能很好的用语言把它描述出来，但是真的是在自己的内心找到了一种答案，或者说一种知道怎么去把握一个事情的感觉吧。我觉得其实做很多事情都是一样的，很多时候大家会容易被外在的东西所蒙蔽，觉得他能走的路只有那一条，或者说他只能够依照某个人的意志去行事。但其实真实的情况，如果你真正回到自己的内心，非常非常真诚和认真，归根就是八根究底的去问自己的话，你其实是会得到一个更清晰的答案的。好像说了一些很抽象的东西，但是我觉得大家应该能懂吧，因为我的思考方式，或者说我平时的状态就是一个有点抽象的状态，然后我做荐书视频的时候呢，我更多考虑到这是一个对大众的东西，我要怎么样把主题说的明确，说的直白，说的让所有人都能听懂，所以其实也会让我一些比较抽象的话没有空间，没有地方说出来吧。所以做这个播客还是蛮好的，能让大家看见我的另外一种状态，然后我们可以发生一些更加抽象的对话。然后最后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最近在打游戏，其
实打游戏这个由来已久了，我一直就是一个很爱打游戏的人，包括我玩模拟人生4，大家也知道嘛，要不然我不会想到用模拟人生4去给视频做画面。但其实这件事还蛮痛苦的，因为模拟人生4本来是一个很休闲很悠闲的游戏，很快乐很美妙的游戏，它是一个在我看来有一点享受人伦之乐，享受人与人之间和谐的相处的这样的一个游戏。但是我要把它用来做画面呢，我就会变得很干很卷，很有目的性。比如说这两个小人本来他们俩关系挺好的，但在我这里我的这个角色我需要他们吵架，我就必须得让他们吵架，然后吵完架之后又把他们移到下一个地方，其实有一点像拍戏，把他们移到下一个 setting， 然后让他们按照这个剧本的期待去做出某种行为。我会有一点拧巴了，而且这个工作量其实蛮大的，大家也能看到，自从我用这个方法做视频之后，我出视频的速度都慢了很多。但是我觉得还是会蛮不一样的，就是对于一些主题，我会觉得这个画面是必须的。比如说当我们谈到一些什么活在当下呀，我可能就不会一定要去用模拟人生出个视频，但是在原生家庭的问题上，在我们处理童年创伤这些问题上，我就会更愿意用视频比较直观的去给大家呈现出来他的状态是什么样的。如果我找不到比较贴合的画面，比如说童年忽视的那个画面啊，如果我去找一些素材，它就会是比较东拼西凑的，你看不出人物关系，你也体会不到就是那种他童年是什么样子，他长大了又是什么样子，他曾经的境遇，他曾经生活的那个房子是什么样子，后来他长大，他酗酒，他独居又是一个什么样子。我需要这种很直观的呈现，因为我觉得视频它就不是文艺的传达，它不仅仅是文艺的传达，它其实更加传达的是一种感受，一种最直观的你给人的感觉。所以这个时候模拟人生能够去做到的东西就很多了。在童年忽视的那个视频上，包括现在我正在做的你好怪物这个早安怪物这个关于童年创伤和童年虐待的这个视频上，重要了。就是在文字上可能他说9岁的小孩怎么样照顾了2个弟弟妹妹，你会觉得他好惨啊，但是还好。但是在模拟人生4里面，你就可以用非常非常直观的看到9岁他有这么小，然后他的弟弟妹妹这么小，然后在这个游戏里面他们经常吃不饱穿不暖，他们身上脏脏的，这是什么样的一种感觉，就一下子把你带入到甚至说比文字还生动的那个环境里面去。我觉得这是我自己对于这种视频的期待吧，所以我就会想，虽然很累，虽然很折磨我自己，但是我就是要做，还是要做这样子。对，然后模拟人生4是我有在玩的游戏，然后前一阵子我还跟大家玩了一段时间的这个叫什么剧本杀，我觉得也蛮有趣的。剧本杀我其实也一直挺爱玩的，之前我们有很多的同事，然后我们是很好的朋友，我们就是社交的方式就是聚在一起玩剧本杀。对，然后我之前有跟群里的朋友玩了一段时间，玩了1个星期吧，玩了1个星期的剧本杀。然后这个星期我又在玩一个游戏，算是魂系的游戏，叫《只狼》。就是我一直对这种3A 大作还蛮感兴趣的，一直想玩。然后但是因为我是一个很胆小对抗性很差的人，所以我基本上这种对抗性的游戏，比如说打斗啊，或者是说射击啊，我都很弱。我觉得有可能跟 CPTSD 也有关系，就是遇到这种强烈对抗的场景呢，我就会 freeze， 我就会僵掉。然后我也有看到一些推文，他会说po 文，他就会说
其实我们这样的人会更需要的就是一种，能够练习对抗性游戏的一种能力，因为这会慢慢的就是，让我们克服 CPTSD 带来的一些症状，然后让我们变得更灵活，更能够就是去应对这样的一些场景。而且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其实是挺快乐的一件事情，就是我能够去玩一些我以前玩不了的游戏，我能够去做一些以前对我来说就是 too much 的一些事情。对我来说，其实我会觉得哦，我在成长，或者说我克服了某个旧有的我做不到的事情，我就会非常的有成就感。好啦，那就是说，唠着唠着就唠到30分钟了，我真的是一个太能说的人了。我觉得你把我放在这里，我可以无休无止的说几个小时，这可能也是为什么我吃上了博主这碗饭的原因吧。但是 anyways，希望大家喜欢这个非常有一点潦草的这个第一期。然后你有什么建议？你有什么想对我说的话？然后有什么对下一期的想法，你都可以留在评论区。然后欢迎你再来香蕉电台，我们下回再见啦。